我是演歌新人歌手，我叫做干烹鸡。你这个面包人，我可是跆拳道高手凤扇花。打四方打黑道面包，没水准的变态，不要过这种像牛郎的日子。你现在该不会是在勾引我吧？我的眼光很高好吗？听，真会炒热气氛，也很会唱歌。小鸡姐姐竟然是凤扇花。5月8日起，每晚10点，第二任丈夫。